现在这边是6点多，也就是加州的3点多，有3个小时的时差。然后呢，现在我要去 Uber 的那种就是 App Pickup 的店，然后我还没有到外面，所以不知道到底有多冷。现在出去了，飘雪，在飘雪，飘雪 ！Oh my god， 我觉得好兴奋哦。Hello， 我现在已经到旅馆了，然后我把我的面具戴上。哦，外面的雪下好大，它可能对这边的人来说很小吧。OK， 好 ，So 我现在在等我朋友来旅馆跟我碰面，然后我现在要去巴比那边看可不可以早一点 check in 还是什么之类的。我朋友还在路上，那在等他之余呢，我去外面看雪。哇！其实我觉得没有很冷，而且我现在超有精神的。好了，哎，不对啊，加州现在才3、4点而已，我应该很累才对。哇，好开心哦！噔噔噔。上一次看到雪是看到下雪，应该就是之前跟朋友去 Spring Break 去纽约的那个时候，不过那个时候只有一下下，没有像现在这样子这么的持续。开心哦！然后我上面好像穿得很暖和，对不对？可是我觉得我很勇敢，我下面是穿这种破掉的裤子。好，我先进去等，不然到时候自以为没有很冷，然后感冒了。上一次去 LA 已经感冒，已经没送了，这次绝对不能感冒。耶！哦，小心小心！根据这位Boston 人呢，今天的雨不是雨，今天的雪是下得很大，所以我非常的幸运，超幸运的。然后呢，我们现在要去吃 Pathé Cafe， 好像很有名，然后有很多间分店。对。然后我们现在要走路过去，刚好可以 enjoy 这个雪中漫步。So, egg and a hole? Who's celebrating 20? We are. No, we are. Friendship? Yeah. Oh my god, happy anniversary! Thank That's you. so cool. Yo ho！ 现在要去 Boston Tea Party Museum， 就是以前历史课本说的那个，没错，那个查说不出来什么 Boston 的那个什么查什么事件的那个东西，那好像不知道的。反正我记得印象很深刻，以前历史课本有读过这件事情。哎，你的历史及格吗？我历史。刚下的雪超级，这样叫什么 soft， 好 fresh 哦，超好玩的。那个 Pathé 有很多间分店，那一间 Pathé 离我们的旅馆差不多走路5分钟，然后吃完以后走去那个 museum 的话，差不多9分钟吧。然后沿路又可以一直玩雪，所以还不错。这样的地点规划是 OK 的。人算不如天算，今天没开。
因为说有暴风雪，所以今天就没开。然后刚刚也很悲剧，我的手机突然挂了，可能是因为太冷，一直在淋雨，所以现在整个是非常的朦胧美。好，我要让它去取暖一下了。而且我的手好像有点冻伤了。我们现在有多1个小时的时间，不知道干什么。等一下我们去的tour要在外面3个小时，我应该会崩溃。所以现在就是要回旅馆拿雨伞。真的雪打在脸上有点痛。好狂的雪啊！好狂啊！我们有报名一个 Airbnb tour， 他带我们看 Boston 的历史 for 3 hours， 他要走去集合的地点。我这把带手的伞应该是撑不住。全世界的好朋友。我们迷路了。tour 结束了，然后他最后送我们一些 postcard。他这个 tour 还不错 ，very informative， 但是呢，他没有给我们什么拍照的时间，所以就是说，可能明天那个雪没有这么狂的时候，我们可以再来。然后现在呢，你在打广告吗？然后现在呢，我要去我想去的那个 Mike's Pastry， 去吃他的 cannolis。那我们要去 7-Eleven， 在美国 7-Eleven 其实很少 ，7-Eleven 真好，而且它的 7-Eleven 居然是金色，有没有这么拽？挑战想要 early check in 的大概3-4次，终于成功。不过也不是 early check in， 现在已经3点，是正常 check in 的时间。所以我们要稍微休息一下，然后等一下晚上还要吃海鲜。Go！ 现在非常的暖和。非常的暖和，呼呼！现在要去跟他的朋友吃饭，叫什么 ？Boston。哦 ，sorry。Ashley。哦 ，Annie and Ashley。然后我们要去 Boston Sail Loft 去吃海鲜喽，龙虾。来 Boston 怎么不吃海鲜？不对，讲错。Lobster。来 Boston 怎么不吃龙虾？如果是剥好了我才吃，如果要剥了我就不吃哦。穿越了一个爱情桥，这灯超漂亮，我觉得这样很可爱，就只有我们的眼睛。我们已经迟到，然后还沿路一直拍照，这景真的太美了。Boston 好多地方可以拍照哦，真的，而且白天跟晚上的景真的是完全不一样。没错，都超级有感觉的。我刚刚有认识新朋友，然后世界实在是非常的巧，所以不能做坏事。Ashley 跟我的 lifetime friend。